印尼驻我国大使赫摩诺透露，在过去一年多呢，总共接到81,129个涉及印尼家庭帮佣的申请，但我国只批准了4400个申请。他说，这和之前的批准存在着相当大的差距，他促请我国政府加快审批程序。赫摩诺接受每日新闻访问时说，在4400个获得批准的申请当中，只有大约2300名帮佣前来我国工作。他认为有关当局必须加快审批程序，以避免雇主通过不合法的方式聘请印尼家庭帮佣，引发无证件员工等等问题。赫摩诺透露，随着沙地阿拉伯重新开放外籍劳工入境之后，印尼家庭帮佣会更倾向于前往沙地工作，因此未来我国雇主可能面对不容易请到帮佣的问题。另外，赫摩诺透露，我国在今年一月宣布的外劳重置计划下，一共有接近26000名印尼外劳获得大使馆的批准，取得护照。这当中呢，只有46人是家庭帮佣。大使馆相信，还有许多印尼女佣没有取得合法证件。